翅膀，有勇往直前的飞翔。好了，不管云朵哭得什么坏透，乖乖的弟弟，别让我伤心，管我怎么哭笑怎么撒娇，我不做自己，谁做我自己？ Bad bad lady。师的房间已经变成了摄影棚了。现在选图，选完就可以开始发邮件。许下我第1001个愿望，
有一点幸福总会听我的话，路还要多少时间多少代价，青春是我的筹码。表演完就急着来开心的吃饭了，所以我后面都没有拍东西，不好意思。但是呢，这一则 vlog 就希望可以记录一下我跨年这一天都在干嘛，然后新年快乐。有人说现在不是可爱教主了吗？我从来没有觉得自己是啊，就是大家这么称呼我，我很谢谢。每颗泪都变成珍珠，每盏灯都像许愿的蜡烛，每一天都值得庆祝。歌单里面有人问我歌单里面有没有庆祝，你有呢，你有庆祝呢。你们真的会很想要听我唱庆祝吗？因为庆祝它怎么说，我觉得这首歌很好听。应该说其实我很多首歌，像是我有说过的庆祝啊、甜心咒啊、狼来了啊，就是有一些歌不就是我不太会再唱了吗？当初最简单的梦可别忘了，哦哦，每个梦都得到祝福，每颗泪都变成珍珠，每盏灯都像许愿的蜡烛，每一天都值得庆祝。不好意思啦，因为刚刚其实我刚刚是看错词看错段啊，但是我不是不喜欢那些歌，其实坦白讲我更多就是觉得里面的歌词我现在去唱会不适合。有人说现在不是可爱教主了吗？我从来没有觉得自己是啊，就是大家这么称呼我，我很谢谢，但是我从来没有认定自己是这个教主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觉得就是我就是没有到可爱到可以当教主的地步。我要唱甜心咒，你们听过这首歌吗？因为这首歌是2006年遇上爱专辑里面的歌，然后我真心真意就是不可能再唱它，很害羞，就我唱它会害羞，它好听但是我害羞。好，副歌真的很害羞哎。好，前面喜欢的人，什么血型星座，什么生肖，会不会刚好？我的秘密他也很想知道，总有太多的没把握，不确定，忐忑的心不能平静，怎么做才安心，真叫人伤脑筋，只好使出独门绝活，先转转灵活的眼球，再捏捏耳朵，默念三遍 bring your love， 让脚步轻快飞舞，欢乐毫不保留， everybody 甜心咒，先转转灵活的眼球，再捏捏耳朵，默念三遍 bring your love， 让笑容甜而不腻，感染你的四周，无所不能甜心咒。OK， 真是相当害羞，你们懂吗？你们懂那种感觉吗？